菲律宾总统阿基诺三世寻求加强中国在菲律宾的投资，他承诺菲律宾政府将会在透明的文化当中运作。阿基诺星期三在北京向一班参加菲律宾中国经贸论坛的中国商业主管作出这项承诺。他目前率领300名菲律宾商业领袖在中国进行为期5日的国事访问。在访问期间，两国预计将会签署协议，在未来5年内将双边贸易额提高500亿美元以上。阿基诺说，马尼拉正在从他的前任阿罗约总统卷入的贪污丑闻当中转型。他又承诺菲律宾的有关法律会得到遵守，并且说所有商务活动都会有公平的竞争环境。